注意看，这个女孩正在脱衣服，可她丝毫没注意到墙上的小洞，一个偷窥狂正死死地盯着她。女孩先是丢掉裙子，然后再丢内衣。男人将脸紧紧贴在墙边，由于视线受到阻碍，怎么也看不到人。他好气，感觉错失了这次机会。原来男人名叫小帅，像刚才的行为已经不止第一次了。他几乎每天都在偷窥小美，看着她读书，看她刚洗完澡的样子，就连刷牙也得看着小美一起。这天，小帅正要出门买饭，他意外发现小美家门前挂着一个外卖。小帅二话不说，直接顺走，打开一看，里面全是装着好吃的。他以为小美早已出门，于是躲在一边偷吃。这一吃根本就停不下来。他刚准备喝口饮料，却发现小美站在楼上盯着他，窘迫的样子让气氛很是尴尬。尽管小帅不停地解释，但小美依旧没有拆破他的谎言。得知他住在隔壁，还热情地邀请他来家里吃饭。让小帅没想到的是，小美不仅人长得漂亮，厨艺更是顶呱呱。吃着小美亲手做的饭菜，小帅激动到快要哭了。小美看到这一幕，也忍不住笑出了声。从那以后，小帅几乎每天都去小美家蹭饭，小美也从不嫌弃他，每次都做了满满一桌子好菜。看到这温馨的画面，让别人误以为他们是一对情侣。直到这晚，小帅跟往常一样趴在洞口偷窥，却看到小美穿着一身雨衣，还带了个陌生男人回家，看上去十分亲密。结果下一秒，小美直接手起刀落，随后摘下帽子，脸上浮现出诡异的笑容。小帅人都傻掉了，躲在房间里瑟瑟发抖，以为是自己出现了幻觉。这时门铃突然响了，起初他还是有些慌的，但还是鼓足勇气走上前去。透过猫眼一看，小美就站在外面，手里还端着一锅热腾腾的火锅，想邀请他一起吃个宵夜。小帅看到温柔善良的小美，心想着刚刚一定是看错了。可没过多久，小美又带了个男人回家，他依然是穿着熟悉的雨衣，同样的动作。小美把他玩弄于股掌之中，接着一刀将他割喉。小帅被吓坏了，忍不住发出了叫声。小美发现之后，笑容瞬间消失，紧接着一刀刺穿洞口。小帅赶忙逃离房间，而小美拿着大砍刀在后面紧追不舍。慌乱之中，小帅跑到天台上，可前方已经无处可逃。很快，小美就追了过来，小帅吓得跪在地上。他快速上前，把刀架在小帅的脖子上，问他临终遗言是什么。小帅却颤颤巍巍地说：小美听完之后，当场接受他的告白。从那之后，小帅正式摆脱单身狗的身份。他想把洞口堵上，小美却认为没这个必要。他觉得这样方便沟通，为此两人的关系越来越好。小帅每天都能吃到小美亲手做的饭菜，他还找了份便利店的工作，开始努力赚钱。可每当看到美工刀，他都忍不住想起小美杀人的一幕，还有她变态般的笑容。这天，小帅来帮小美搬东西，看着周围异样的眼光，他有点自卑。自己复读2年都没考上大学，女友却是这里的研究生。这时，有个男生跑过来搭讪，他指着小帅告诉男人，这就是自己的男朋友。为了不辜负小美，小帅决定再复读1年，和她上同一所大学。小美也对小帅更加信任，就连执行任务都不再隐瞒，有时是在公园里，有时是在地铁口，甚至在大街上。杀人从来不分场合，害怕血溅到小帅的衣服上，他还贴心地转了个角度才动手。小帅好奇地问他为什么要杀人，小美却说自己杀的都是有罪之人。他还惊奇地发现到，尽管小美杀了那么多人，但报纸上却没有任何消息。看来小美背后还有个专业团队。这天，小帅刚下班回家，看到小美留下的纸条，让他今晚10点待在房间，不要离开。这难道是要给自己一个惊喜吗？小帅早早就洗好了澡，坐等小美降临。经过漫长的等待，终于到了约定时间。这时，小美房间里却传来了声响。她趴在洞口一看，床上竟然绑着一个男人。随后，小美手起刀落，割断他的脖子。小帅愣住了，这人不就是住在楼下的邻居吗？在他的眼里，对方是一个爱猫人士，经常喂养附近的流浪猫，怎么可能会有罪呢？很快，几个男人闯进小美家里，正在清理现场。当小帅走进来时，发现小美已经不见了，带头的是一个叫林奈的女人。小帅质问她，小美为什么要杀无罪之人？林奈并没有过多的解释，而是带她来到楼下的房间。看到眼前的场景，小帅彻底惊呆了。箱子里装满猫咪的尸体，墙上还有各式各样的变态工具。小帅这才明白，原来那些流浪猫都是被邻居杀了。林奈告诉小帅，他也很快就会被杀掉，因为小美不会主动接近任何人，除非这个人也是他的击杀目标。回到家后，小帅惊魂未定，连小美主动钻被窝都提不起兴趣。他请求小美不要再杀人了，即便他们有罪，也该由法律来制裁。但小美根本就听不进去，她认为日本的法律本就不公平，为此两人不欢而散。第二天，小美独自来到一间酒吧，这里是当地有名的黑帮窝点。不久前，他们查出小美杀了人，并且了解她的手法干净利索。黑帮混混跟小美交涉，希望她可以加入组织，替他们除掉另一个黑帮，但小美拒绝了，因为她不想滥杀无辜。为了逼小美就范，黑帮抓走小帅，还在他脸上划了一刀，然后就放他走了。小美看到后很是心疼，转身就要去灭掉黑帮，结果被小帅拦下。
他宁愿自己死，也不想小美再继续杀人。小美答应了，可没过多久，小帅就发现小美又绑了人回来，但唯独这一次，他的脸上却满是泪花。小帅以为他是被黑帮逼着杀人，于是带着刀闯进酒吧，打算和黑帮拼个你死我活。但他手无缚鸡之力，一群混混围着他拳打脚踢，很快就被打倒在地。老大直接夺过刀，打算杀掉他以绝后患。这时灯突然熄灭，地上还多了颗烟雾弹。还没过一会，混混们都被迷晕过去，原来是小美来了。此时她穿着雨衣，眼神看起来格外的冰冷。看到伤痕累累的小帅，小美彻底怒了，随后捡起小刀，见一个就杀一个，很快解决了所有卡拉姆。小帅看着小美，嘴角微微一笑，他们之前的误会在此刻全部化解，两人也重归于好。可就在拥抱时，一把小刀刺进小帅的胸膛，小美却露出诡异的笑容。原来杀自己的男友是多么的刺激。影片的最后，小帅提着拐杖，准备和小美迎接新的生活。话说，你有这样的女友，你会怎么办呢？